我想很多朋友来就诊，他就会觉得医生，我到底是鼻子过敏还是感冒？那这中间到底怎么去区分？我想很多人应该都搞不清楚。上呼吸道的感染，或者是我们叫做感冒，其实就是因为病原体住到我们的呼吸道，然后我们鼻腔黏膜可能会因为这样子而急性的充血，然后上皮细胞、表皮细胞它会慢慢的脱落。那因为它会有感染的状况，所以鼻腔可能会有一些红肿、热透的情形，黏液会越来越多，鼻子越来越肿，所以你会觉得严重的鼻塞、头痛，甚至侵入到咽喉区的时候，你会造成喉咙肿痛，严重一点可能会有发烧的状况。那另外过敏的状况呢，因为这些过敏源的侵入引发的一个过敏的反应，可能也会有鼻塞、打喷嚏、流鼻水的状况，但是因为它不是病原体的侵入，所以它一些相关症状，包括说全身酸痛啊、发烧啊、喉咙肿痛啊，这些状况可能会比较少。有些朋友可能会因为过敏而造成喉咙痛，不过他可能不会整天都痛，他或许会是因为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因为张口呼吸、口干舌燥，所以早上起来哇喉咙好痛。这个时候我们只要赶快喝杯温开水，滋养一下我们的黏膜就不痛了。临床上医生在判断过敏还是说感冒的时候，除了症状来做一些区别以外，很常用黏膜颜色来做判断。像我们过敏的宝宝，鼻腔的黏膜它会变比较苍白，上面虽然黏液也会很多，但是它就是单纯鼻涕多、鼻子黏膜肿胀这些困扰而已。感冒的朋友，他的鼻腔的黏膜因为病毒或细菌的攻击，会变得非常肿。我刚刚提到，它会有红肿、热痛的变化。医生会再搭配观察一下他咽喉区，也跟着都水肿，里面很多组织的话，大概就可以很简单的判断你到底是过敏还是感冒了。